朋友们，今天我们30分钟把《孙子兵法》彻底聊透。你有没有发现，一提《孙子兵法》，很多人脑子里蹦出来的第一个词不是36计，就是瞒天过海、借刀杀人。这些词听起来腹黑，听起来像是街头混混的生存手册。如果你也是这么想的，那我必须告诉你，你踩进了一个流传了几百年的大误区。误区不止一个，一共3个。第一个误区，孙子兵法等于阴谋诡计。第二个误区，孙子兵法教的是不择手段的赢。第三个误区，孙子兵法是教人争权夺利的厚黑学。这3个误区加在一起，把中国历史上最伟大的战略思想生生矮化成了一本坑蒙拐骗的江湖小册子。现实恰恰相反，孙子兵法和36计半毛钱关系都没有。36计是明清时期民间流传的市井智慧，是小打小闹的街头伎俩。孙子兵法是春秋时期一个用来决定几十万人身家性命的大国博弈框架。整本书就讲了一件事：如何不打架还能赢？如果非打不可，怎么打才能保证自己绝对不亏？今天这30分钟，我们不掉书袋子，不讲枯燥的历史典故，我们把《孙子兵法》13篇的核心智慧直接翻译成你在职场、在商战、在日常人际交往中立刻能拿来用的底层逻辑。4大心法，每一条都是老祖宗用几十万条人命换回来的顶级经验。我们现在就开始。第一大心法叫先胜而后求战。大家发现没有？这6个字听起来像废话，还没打，怎么知道赢没赢？但恰恰是这种反直觉，藏着普通人和顶尖高手之间最深的那道沟。孙子兵法排在最前面的3篇是计篇、作战篇和谋攻篇。这3篇拼在一起，核心只讲了一件事：赢了再打，不是打了再赢。普通人遇到问题，习惯先干了再说，大喊一声，冲就上去了，最后碰得头破血流。这叫先战而后求胜，把成败交给了运气。孙老夫子不这么看，他说，打仗根本不是到了战场上才分胜负的，胜负早在出门之前就已经定了。怎么定呢？靠算。计篇里叫妙算，在古代打仗之前，主帅要去宗庙里算一笔账。孙武给出了一个完整的分析模型，叫57计。5个基本面分别是道、天、地、将。法道是上下同欲者胜，放到今天就是你的核心价值观和团队凝聚力。天是阴阳寒暑时制，是宏观趋势，是大家常说的风口和经济周期。地是远近险易广狭死生，是你所处的平台、资源和行业壁垒。将是智信人勇言，是你的个人能力和领导力。法是驱治官道主用，是你的管理体系和财务制度。孙子说，多算胜，少算不胜，而况于无算乎？举一个极其现实的例子，很多人决定考研或者裸辞创业，纯粹是因为不想上班，或者脑子一热。他们没有算过自己的学习抗压能力，没有算过考研赛道的缩招趋势，更没有算过银行卡里的存款能撑几个月。这种无算的冲锋，在孙武眼里不叫勇敢，叫送人头。收集信息、建模推演、数据复盘，永远比盲目投简历、盲目熬夜刷题重要10000倍。这就是先胜。算完了账，如果发现能赢，是不是就立刻出手了？且慢，孙子在作战篇里给你泼了一盆冰水。他写道：日费千金，然后10万之师举矣。意思是大军一动，每天烧掉的都是天文数字。战争是一台恐怖的碎钞机，所以孙老夫子的态度极其明确：不赚钱的仗坚决不打，哪怕打赢了，只要投入产出比不划算，那也是亏。
职场上有一种常见误区，觉得加班越多，和同事撕得越狠，自己就越厉害。大错特错。在孙子眼里，陷入毫无意义的内耗和持久战是最愚蠢的行为。兵贵胜不贵久，你的时间和精力就是你的千金，把它浪费在无谓的争论上，在不合适的工作上死磕，就算赢了面子，也输了整个人生的大盘。这就引出了第一大心法的最高境界，也是谋攻篇里那句千古名言：不战而屈人之兵，善之善者也。不用打架就让对手认输，这才是最高明的。孙武给我们画了一条清晰的鄙视链：上兵伐谋，其次伐交，其次伐兵。旗下攻城，最高级的打法是破坏对手的战略意图。对方要搞价格战，你直接去跟他的上游供应商结盟，釜底抽薪。次一点的打法是靠外交和资源整合，孤立对手，让他无路可走。再次一点的打法是真刀真枪拼市场份额，最烂的打法是去啃别人重兵把守的硬骨头。很多人以为百战百胜是句好话，但在孙老夫子看来，百战百胜简直是在骂人，因为你居然打了100次仗，每一次都在燃烧资金，消耗健康。真正的高手往往不显山不漏水，他们通过布局，通过计算，通过威慑，早就把问题解决在了萌芽状态。所以朋友们，当你在职场遇到竞争，或者在生活中遇到烂人烂事，先别急着拔刀，先深呼吸，在脑子里过一遍这笔账。我跟他耗下去值吗？除了硬刚，还有没有别的绕过去的方法？当你开始用成本和收益衡量每一次发脾气，每一次熬夜，每一次冲动消费，你就已经半只脚踏进孙子兵法的门槛了。你不再是一个被情绪左右的莽夫，而是一个手握计算器的理性玩家。第二大心法叫以第一称诸，避实击虚。如果说前3篇的算账教的是开局前如何确认胜率，那么行篇、势篇和虚实篇，孙武就要手把手教我们，在确认能赢之后，到底该怎么下场去降维打击。注意，这一部分极其硬核，它将彻底颠覆你对努力和竞争的认知。在讲怎么打之前，孙老夫子先讲了一个极其反直觉的防守哲学：昔之善战者，先为不可胜，以待敌之可胜。真正的高手，第一步永远不是想怎么对付别人，而是先把自己武装到没有任何破绽，确保别人绝对无法击败我，然后躲在暗处静静等待对手自己犯错。这就叫先为不可胜。投资界股神巴菲特有2条铁律：第一条，永远不要亏损本金；第二条，永远记住第一条。这简直是孙武思想的跨时空共鸣。很多刚进职场或者刚开始创业的年轻人，满脑子都是我要颠覆行业，我要大杀四方，结果步子迈得太大，资金链断裂，或者因为一点小失误被直接踢出局。孙子告诉我们，不可胜在己，可胜在敌。你不被别人打败，主动权完全掌握在你自己手里。只要控制好现金流，不违法乱纪，不站错队，把本职工作做到无可挑剔，你就立于不败之地了。但你能不能打败敌人，得看敌人给不给你机会。如果对手也毫无破绽，那就继续等。在今天的存量博弈里，很多时候你根本不需要做什么惊天动地的大事，你只要活得比竞争对手长，等他因为盲目扩张、内部内耗而爆雷，你就躺赢了。狗到对手露出破绽，该怎么出击？孙武给出了4个字：以 G 称诸。在古代，诸是极小的重量单位， G 是极大的重量单位，1 chen 等于576株。什么叫以1称诸？就是用500斤的铁锤去砸你1斤的核桃。朋友们发现没有，孙子兵法从来不教什么势均力敌、公平决斗，那是古希腊神话，
不是中国兵法。中国兵法的精髓是降维打击，是形成绝对的、压倒性的局部优势。这种压倒性的优势来源于两个维度：形和势。什么是形？形就是你的基本盘，是你的硬实力，是你的吨位。孙子说：胜者之战民也，若决积水于千仞之溪者，形也。想象在万丈深渊的峡谷顶端，你拦截了一个巨大的水库，决战时刻，你瞬间炸毁大坝，千万吨洪水以排山倒海之势倾泻而下，底下的人拿什么挡？挡无可挡，这就是形。在商业上，大企业喜欢搞垄断，互联网巨头喜欢用100亿补贴清场，这就是用资本的形去压死对手。对于我们普通人来说，学历不可替代的技能，积累的人脉就是你的形。你要尽可能把你最擅长的那一点堆到别人无法企及的高度。那什么是势呢？势是动能，是杠杆，是势能的转化。光有庞大的体积还不够。孙子说：积水之极，至于漂石者，势也。水本来很柔弱，但当流速快到极致，连几吨重的巨石都能被冲走，这就是势。势就是雷军口中那个能把猪吹起来的风口。一块石头放在平地上，它就只是一块石头，但如果你把它搬到万仞高山之上，再轻轻推一把，它滚落下来的时候就能摧毁一切。普通人想要逆袭，千万不要在平地上跟人拼体力，你要去寻找你的高山。这个高山可能是人工智能的浪潮，可能是短视频的红利，可能是出海的趋势。你个人的能力或许只有10分，但只要顺应了时代的势能，你就能打出1000分的破坏力。当我们拥有了形，又乘上了势，最后该打向哪里？虚实篇给出了终极答案：兵行象水，水之行必高而趋下，兵之行必实而击虚。水流动的规律是避开高处坚硬的石头，专挑低洼脆弱的地方流。打仗也是一样，永远要避开敌人最强大的主力，去精准打击他最空虚、最薄弱的软肋。我们从小都被灌输过一个有毒的鸡汤，叫木桶理论，说决定你装水多少的是你最短的那块板。这导致很多人把一生中最宝贵的精力全浪费在弥补自己根本不擅长的短板上。但在孙子兵法的视角里，在激烈的红海竞争中，木桶理论就是个伪命题。如果你和马云比财富，和姚明比身高，这辈子都赢不了。聪明的做法是长板理论，是把你的长板无限拉长，变成一把锋利的尖刀，然后狠狠刺向对手没有防备的虚处。举个极端的例子，如果你的简历很一般，这是你的虚，去参加海投，肯定被大公司的 HR 用学历过滤器直接刷掉。你该怎么做？你应该避开网申，带着精心做出的产品分析报告，或者一个跑通的小程序，直接去各大论坛，去领英，去线下行业峰会，直接找到业务部门的总监。这就是避实击虚。永远不要在别人设定的规则里，在别人最擅长的领域里去硬刚。你要去寻找那些被巨头忽视的边缘市场，满足那些还没有被满足的细分需求。打得赢就打，打不赢就跑，跑到你绝对能赢的地方，再用你的500斤铁锤去砸他的1斤核桃。当你想明白了不可胜在己，以 AT 称猪和避实击虚，你就拥有了老祖宗留给你的最强破壁机。第3大心法叫兵无常势，千层套路与动态博弈。前面的内容讲的是如何建立绝对优势，但现实世界中不可能每次你都有压倒性的实力。如果势均力敌，甚至敌强我弱，我们又该怎么翻盘？别慌，孙老夫子在军争篇、九变篇和行军篇里
为我们准备了一套专治各种不服的千层套路。孙子兵法最出圈的一句话，很多人都能背出来：兵者，诡道也。什么是诡道？用今天的话说，就是预期管理和信息迷雾。孙子直接丢出了一套组合拳，其中最核心的2招叫能而示之不能，用而示之不用。大白话就是，明明你很行，你要装作你不行；明明你要动手了，你要装作你在睡大觉。很多职场新人有一种错觉，我必须时刻展现出我120%的实力，老板交代的任务我秒回，额外的活我全包，这样才能升职加薪。结果确实成了公司劳模，但也成了最容易被榨干的耗材。偶尔一次没做好，老板对你的评价就会断崖式下跌，这就是不懂轨道。真正的高阶玩家是怎么做的？他们深谙能而示之不能，在日常的边缘的工作上适当展示笨拙和力不从心，降低外界对他们的预期。但一旦遇到核心的能露脸的决定生死的关键项目，他们会瞬间爆发出惊人的战斗力，一击必杀。这种反差感才是向上管理和赢得所有人信任的绝杀。商战中更是如此。当年腾讯做微信，马化腾对外极其低调，甚至释放烟雾弹，让对手以为腾讯还在死磕 Q 的优化。等竞争对手反应过来，微信已经拿下了移动互联网的关键席位。用而示之不用，在暗处发育，在明处示弱，永远不要让对手摸清你的底牌。懂了伪装，我们就要开始行军了。军争篇里，孙子提出了一个极其反直觉的战略核心概念：以迂为直，以患为利。2点之间真的是直线最短吗？在数学上是对的，但在博弈论里，直线往往是最慢最惨烈的死路。想象一下，你和竞争对手同时看中了一块巨大的市场蛋糕，如果都嗷嗷叫着直接冲过去抢，大概率陷入残酷的价格战，双方头破血流，最后把利润全打没了。聪明的做法是以迂为直，绕个弯子，走一条看起来更远更艰难的路。举一个真实的商业案例，早年中国手机市场一片红海，大家都在1、2线城市疯狂砸钱，开专卖店，打广告，走的是直线。而 OPPO 和 vivo 是怎么做的？他们跑到4、5线城市，甚至县城乡镇，一家一家的帮夫妻店换招牌铺渠道。这在当时的1线大厂看来太慢了，太迂回了。但结果呢？当1、2线城市流量红利见底，大家卷得生不如死的时候， OV 已经通过这种极度迂回的笨办法，建立起了深不见底的线下护城河，反手包围了城市。这就叫以迂为直。放到我们个人的职业生涯里也是一样，所有人都去考热门岗，都去挤那个看似光鲜亮丽的直线捷径，结果成了分母。而你如果选择先去一个有潜力的边缘部门，或者花几年时间去啃一个冷门但有壁垒的硬核技能，这看起来是绕远路，但当你带着不可替代的价值重新杀回主战场时，那就是你降维打击的绝对优势。在战场上，计划永远赶不上变化。九变篇里，孙子扔出了一句极其霸气的话：将在外，君命有所不受。这句话在古代可是要杀头的，老板给你下的命令，你居然敢不听。但孙武是个极度务实的实用主义者，他认为兵无常势，水无常形，战场情况瞬息万变。如果你只会死板地遵守 SOP， 或者盲从老板3天前拍脑袋做的决定，那就是带着整个团队送死。在现代企业管理中，我们经常强调执行力，但很多人把执行力误解成了盲从。当你推进一个项目，突然发现市场风向变了，或者客户的底层需求根本不是老板想的那样，低级的员工会说：不管了，
反正是老板定的，我照做，搞砸了不怪我，这叫推卸责任。而真正具备九变思维的顶级人才，会立刻按下暂停键，拿着前线的最新数据去跟老板重新复盘，甚至果断推翻原有方案，能根据形势变化随时调整策略，这才是孙子眼中真正的强者。不要做那个只会机械推磨的驴，要做那个能随时调整航向的舵手。套路讲完了，最后我们来讲极端情况。如果在动态博弈中你还是被逼到了死角，陷入了绝境，该怎么办？孙武给出了整个兵法中最惨烈的一招：投之亡地，然后存；陷之死地，然后生。也就是大家熟知的破釜沉舟。当退无可退，背后就是万丈深渊时，不要犹豫，直接切断所有后路，激发团队和自己求生的动物本能，用双倍的战斗力撕开一条血路。项羽就是靠这一招在巨鹿之战中封神的。但是朋友们，这里我要敲黑板了，这也是绝大多数人对孙子兵法最大的误读。很多人看到这句话觉得特别热血，遇到一点工作上的不顺心就果断裸辞，觉得切断了后路就能激发出潜能，实现逆袭。注意，投之亡地，前提是你真的已经没有任何其他选择，是被动陷入了绝境，而不是让你主动去跳崖，主动裸辞，主动借高利贷去创业。这不叫置之死地而后生，这叫作死。孙武的核心思想永远是先胜而后求战，保全自己，把大军投入死地，是极其罕见的，不得已而为之的概率游戏。不要拿你的身家性命去测试人性的底线和运气的概率，在 99% 的情况下，留有余地，狡兔三窟才是智者的选择。只有在那 1% 退无可退的绝境里，你才应该亮出这最后一张带血的底牌。第4大心法叫信息霸权与情绪稳定。前面我们讲了怎么算账，怎么造势，怎么玩套路，但所有这些谋略、战术、神级操作都有一个绝对的前提，没有这个前提，前面所有的兵法都是空中楼阁。这个前提藏在孙子兵法最后2篇，火攻篇和用间篇里。大家对孙子兵法最熟的一句话是什么？肯定是知己知彼，百战不殆。这句话听得耳朵都起茧子了，但到底怎么才能知彼？孙武在用间篇里给出了极其冷酷的答案：先知者不可取于鬼神，不可象于事，不可验于度，必取于人，知敌之情者也。意思是，你想要提前知道对手的底牌，求神拜佛没用，靠算命占卜没用，靠自己瞎推理也没用，必须靠人，靠联络内线，靠获取一手的核心情报。为了获取情报，孙武主张要花大价钱，甚至不惜血本。在现代社会，这叫什么？这叫打破信息壁垒，建立信息霸权。在这个时代，人与人之间最大的差距根本不是智商的差距，甚至不是努力程度的差距，而是信息差。为什么有的人能提前踩中风口？为什么有的人买房永远能买到优质区域？因为他们拥有你没有的情报网络。我们在职场里，在社会上，千万不要做一个只知道低头拉车的瞎子。你要舍得花时间，甚至花钱去请行业前辈吃饭，去混进更高维度的圈子，去购买高质量的研报。当你掌握了上游信息，再回过头来看身边的同龄人，你会发现你已经在对他们进行降维打击了。获取了信息之后，火攻篇教我们如何利用一种极度恐怖的力量。火在冷兵器时代，火是唯一能抹平兵力差距的降维打击手段。你有1万人，我只有100人，正常打我死定了。但如果我放一把火，风向一对，我这100人就能把你1万人烧成灰烬。火攻篇在现代社会的隐喻是什么？
是借用那些具有颠覆性的外部杠杆，比如几十年前的互联网、几年前的短视频以及现在的 AI。面对这种能彻底颠覆行业规则的大事，普通人有两种死法。第一种，假装没看见，死守着旧规矩，最后被时代淘汰。第二种，疯狂盲目跟风，以为自己能驾驭资本和技术的风口，最后引火烧身，连根基都保不住。孙子是怎么教我们用火的？他说：夫战胜攻取而不修其攻者凶，命曰废流。意思是仗打赢了，但如果你没有一套完善的机制去巩固胜利果实，那就是瞎折腾，最后依然凶险万分。这就警告我们，你可以去蹭热点，你可以用 AI 提效，你可以借资本的杠杆，但你必须有自己的核心基本盘。如果风口过了，大势退了，你自身没有留存价值，那你依然什么都不是。我们讲了这么多算计，这么多杀伐决断，但孙武在整本书的末尾突然笔锋一转，抛出了一个决定所有谋略成败的终极杀器：情绪稳定。孙子严肃告诫所有统帅，主不可以怒而兴师，将不可以运而制战，合于利而动，不合于利而止。翻译过来就是，决策者绝对不能因为一时情绪不佳就下令发起对抗，管理者绝对不能因为被人冒犯就冲动行事，符合利益就行动，不符合利益马上停止。面子、尊严、愤怒，在生存面前一文不值。朋友们，这就是顶级高手的可怕之处，他们剥离了偏激、嫉妒、暴怒这些动物性的情绪，把大脑变成了一台只计算利弊的理性机器。现实生活中，我们见过太多因为控制不住情绪而全盘皆输的例子。在职场上，因为老板批评了几句就愤而裸辞，结果大半年找不到工作，生活陷入困境。在生活中，因为小事与人争执，冲动行事，最后付出沉重代价。孙子说，怒可以复喜，运可以复悦，亡国不可以复存，死者不可以复生。生气了还可以再开心起来，憋屈了也能再舒畅起来。但工作丢了，事业垮了，机会没了，就再也回不来了。所以永远记住，不要在深夜做决定，不要在暴怒时发消息。谁能在极端压力下保持绝对冷静，谁就能笑到最后。好了，朋友们，到这里我们已经把《孙子兵法》的4大心法全部过了一遍，让我们最后再把这4条核心刻在脑子里。第一，先胜而后求战，教你算清底牌，不打无准备之仗。第二，以 A1 称诸，B 时击虚，教你建立势能，永远不去打公平的仗。第三，兵无常势，以迂为直，教你动态博弈，用千层套路化解危机。第四，知己知彼与情绪稳定，教你掌握信息霸权，用绝对的理智压制冲动的本能。如果你能把这4点刻在脑子里，我敢保证你在未来的职场、商战，哪怕是日常人际交往中，都已经拥有了超越绝大多数同龄人的大局观。但是在视频的最后，我想和大家探讨一个更深层的问题，也是几千年来无数人对《孙子兵法》最大的误解。很多人觉得《孙子兵法》是一本教人算计、争权夺利的厚黑学，大错特错。你翻开《孙子兵法》第1篇纪篇，第1句话是什么？兵者，国之大事，死生之地，存亡之道，不可不察也。你再翻到最后，孙武反复强调的是什么？非利不动，非威不战。你发现了吗？这个全中国乃至全世界最懂打仗、最懂博弈的男人，用尽毕生心血写下这部兵书，他的底层价值观竟然是2个字：慎战。他对战争充满了敬畏，对生命充满了悲悯。他太清楚战争的残酷了，一旦开战，
就是妻离子散，就是血流成河，就是几代人积累的财富灰飞烟灭。所以他才绞尽脑汁地教你，怎么才能不战而屈人之兵，怎么才能把破坏降到最低，怎么才能保全自己，保全百姓，甚至保全对手。孙子兵法表面上写的是战，骨子里写的却是和；表面上写的是轨道，骨子里写的却是大道；表面上写的是如何应对竞争，骨子里写的却是如何在这个充满竞争和压力的世界里好好的活下去。我们今天读孙子兵法，不是为了在商场上把别人逼死，不是为了在职场上给同事下套。在这个内卷加剧、焦虑蔓延、充满不确定性的现代社会里，我们每个人其实都身处没有硝烟的战场中。我们读孙子，是为了在狂热的泡沫中保持清醒，是为了在遭遇不公和打压时懂得折而不断，是为了在面临人生的至暗时刻，依然有破局重生的勇气和智慧。真正读懂孙子兵法的人，不会变成一个张牙舞爪的刺猬，反而会变成一个温润如玉、静水流深的智者。因为你知道，最高级的胜利不是征服世界，而是征服你自己。朋友们，这期视频的文案将近1万字，盘点了老祖宗2000多年前的顶级智慧，可以说耗尽了我的心血。如果在这个信息碎片化的时代，你依然能静下心来听到这里，那说明你一定是个极具耐心、渴望在人生战场上蜕变成长的人。我们之间有着极深的缘分。若是你觉得这30分钟的内容确实像一把利刃，帮你劈开了认知上的迷雾，或者为你带来了一丝破局的灵感与心安，真诚欢迎你订阅，这是对我做出这期长视频最大的鼓励。当你在未来某个时刻，在职场中感到迷茫，在人际博弈中遭遇瓶颈，或者在人生的低谷期觉得快要撑不下去的时候，翻出来再听一遍，老祖宗留下的这套顶级智慧，随时为你所用。愿屏幕前的你，在这个喧嚣且充满变数的世界里，既有菩萨心肠，也有金刚手段，进可迎难而上，退可守护自身。